经过了一档的筹备，台南市头一间的农业工厂，8月28号伫个北河联训院来成立了。联训院科技中心的医生依照泰国表演，欢迎所有的来宾。得到庇护农业工厂的成立，联训院董事长张天堂是来表示讲，这个所在正是市政府支持新兴种植业就业的成果。伊希望未来透过这个所在，会当帮助更加侪新兴种植业。我想，因为咱一关庇护农业工厂的成立，我非常的欢喜，嘛会当实现啊！我希望帮助咱地方在地的这些囡仔。在高中毕业了后，未伫遐落落做，可以有一个学习、甲成长的空间、甲机会。譬如农业工厂，现主席已经有八位的朋友伫遮咧做工课，初步是有定要招收12名。市长赖清德对了正肯定，农业工厂也认为，这对着新生种的朋友的健康来讲，是一种正好的治疗方式。我咧看吼，对囡仔的这个健康吼，这嘛是一种治疗啦，这个也是一种治疗。因为我一直认为讲吼，人如果有办法高和大自然充分的互动，天地吼，也是这个自然的这个植物啦吼，各种的这个动物活动吼，这是一个真好的治疗。囡仔在天地的开阔之间没有压力吼，然后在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那就跟着这个太阳的这个运行，自然而然身体。会强健啊，那对伊的这所登有这个困难，本身身体上的困难啊，会有很大的帮助啊。我另外来讲，和植物接触，和动物接触，这本身就是一种很重要的这个作业治疗，这个对孩子来讲也有很大的帮助哈。徛伫咱在地，我爱代表着咱社会大众，用着张董事长所带领着的团队，讲一声感谢。感恩，因为有咱的付出关怀，甲咱遮囡仔，除了甲因做着上好的照顾，佮甲因的即个教导，互因有一技之长，会当甲咱共款，徛踏出着咱即个社会面。我感觉这点相当的一个重要。透过和大自然的接触，农业工厂的就业者一步一步学习，蔓草啊、种菜，欢喜收成，而且所有的水果蔬菜全部拢是无喷农药的，让消费者吃了上健康、上安全，嘛为因的人生开展了另外一番的色彩。一、二、三，联兴委员庇护农业工厂揭牌仪式，好啊，先生，过来一下，谢谢。大家请看这边，我们来比个赞好吗？来，一二三，好，赞！来这里看这边，